你早，早上的7:23，人生啊，十读九书，人生不如意十之有八九啊。记者现在正在吃早餐，买了个绿豆，买一个烤番薯，总共50啊。因为你看台北外面现在正在下着毛毛的细雨啊。昨天的开奖报告跟各位报告一下，昨天呢，台湾539，我们没有中奖的啊。这个礼拜一到礼拜五全部干股啊，这是很正常的嘛，十赌九输。那么我们等待机会，只要一支牌一把牌啊，就给它赚回来。一把牌是什么时候呢？就是今天趁下雨的时候啊，今天礼拜六用一支牌试试看啊，各位，我们那个不能再这样凹下去，有牌有中，用3支4支要有中，但是这个牌啊，忽大忽小，忽大忽小。今天开大的，明天开小的，今天开小的，明天开大的，你猜不住它啊！不要乱签啊，听我的，未错的，头奖都没人中。